现在呢，再来谈一谈，在营养缺乏当中一个很大的系列，就是维生素 B 的缺乏。这种营养素的缺乏，跟中国人现在所处的这种慢性疾病的状态有着密切的关系。许多的慢性疾病都跟缺乏维生素 B 有关，因为在亚洲地区的饮食习惯来讲，很多人都是会严重缺 B 的。很多人呢，其实都很少有吃动物肝脏的习惯，很多人很少有去吃这个小麦胚芽啦、酵母啦这一类食物的习惯，而这些食物呢，就是维生素 B 的重要来源。在肉类里面有少许的维生素 B， 蔬菜水果里面的维生素 B 含量都比较少，所以呢，一般人如果你的食物是这样吃的，比如说你吃一碗米饭或吃一碗面条，然后再配几口青菜，吃两三块肉，这样的吃法，你的蛋白质来源是肯定不够的，同时你的维生素 B 来源也是严重不足的。维生素 B 在身体里面的重要作用，就是帮助把蛋白质、脂肪和糖类转换成身体所需要的物质。当你吃了猪肉，你吃进去猪肉之后呢，你是不能在身体里面长出猪肉的，你吃牛肉你也不能长牛肉的，不管你吃的是鱼肉还是猪肉还是牛肉，你都必须把它变成人肉。可是呢，是怎么样变成人肉的呢？这里面呢，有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化学物质，我们把它称作叫做酶。酶呢，就是用来把动物蛋白、植物蛋白分解成氨基酸，然后再让身体把这些氨基酸组成身体所需要的，我们称作人肉。可是问题是，如果缺乏维生素 B， 那么不管你吃的是什么肉，都无法被转换过来，只能够变成身体不能利用的物质。维生素 B 族在身体的作用，我打个比方，它相当于呢，我们有冰箱、有彩电、有洗衣机、有音响，有很多的电器设备，可是呢，却没有插座。假设呢，你正好在家庭里面搞一个家庭聚会，请别人来看电视、看大片、看足球赛，什么设备都有，就是没插座，那么你所有的设备都不能用。同样的，不管你吃了多少肉，不管你吃了多少蛋，不管你吃了多少牛奶，如果你的维生素 B 是缺乏的，那么你吃进去的这些东西全部都不能够被身体利用。维生素 B 身体需要的量并不多啊，有些人每天只需要几个毫克。当维生素 B 缺乏的时候，主要的表现就是有反应迟钝、两眼无神、容易烦躁、食欲不振。然后呢，另外呢，维生素 B 呢，由于参与了人体的这个解毒过程，它对肝脏的解毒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所有的解毒酵素都有维生素 B 的参与，所有脂肪的代谢都有维生素 B 的参与。所以一旦维生素 B 缺乏的时候，你就会经常的发现嘴唇容易破、口腔溃疡，然后呢，同时你会感觉到口臭、上火、皮肤容易过敏、头痛、呕吐。维生素 B 呢，对消化系统有很大的影响，因为蛋白酶、脂肪酶、淀粉酶以及胰岛素，所有的这一切都需要有维生素 B 的参与。所以营养素在身体里面它的影响是非常之大的，因为它在一个反应链里面，如果缺乏某种营养素，中断了各种反应，就会中断了各种身体机能的这种正常运作。我有时候在想，现代人忙忙碌碌就是为了让生活过得更好，就是为了提高自己的生活品质，可是呢，却不知道跟健康有关的重要的知识。很可惜，为了缺这么一点点的维生素，为了缺这么一点点的维生素 B， 结果令到自己反应迟钝、两眼无神，令到自己动不动口腔溃疡、上火，令到自己食欲不振。其实
可能你只需要增加一点点的维生素，就使得你整个生活品质迅速的提升。所以我觉得呢，科学不断的在进步，所谓的维生素矿物质，我们原本的来源是必须靠吃大量的食物，某些水果，某些蔬菜，某些肉类才可以获得。但是由于现代人没有足够的时间来咀嚼食物，也没有办法真正的均衡的去配置食物，也没有办法能够随时采购到自己需要的食物，也没有办法随时能够烹饪出这些食物并且很好吃，所以呢需要呢做适当的营养补充。营养补充的作用就是把食物当中那些很重要的元素透过浓缩萃取的方式提取出来，使得我们不需要吃一箩筐的水果来得到其中的维生素 C， 而是吃适当的水果，再做适当的维生素的补充，来满足身体的需要。啊，蔬菜里面含有大量的矿物质，水果里面含有大量的维生素，肉类里面含有大量的蛋白质、脂肪。维生素 B 的来源则大部分来自于那些这个高蛋白质的食物里面含有。